你好呀，小朋友，欢迎收看儿童挖掘机工程车系列动画片。搅拌车、翻斗车、挖掘机缓缓驶出车库。今天他们有重要的工作任务，他们正整装待发。搅拌车带队走在最前面，现在他们正通过一座木桥，桥下流水潺潺，一切看似平静。到达目的地了。挖掘机开始忙碌起来，他们需要运走这一大堆的泥土。挖掘机挖起一铲泥土装到翻斗车上。突然一阵狂风席卷而来，工地上尘土飞扬，风吹得越来越猛了。工程车队意识到他们必须立刻返回。木桥被大风摧毁了。工程车队来河边准备过桥，他们这才发现桥没有了。跟在他们后面的大象和黑马也焦急地想着过桥，但桥的消失让他们无法前行。紧急情况下，翻斗车立刻联系大卡车请求支援。大卡车迅速响应，他前往指挥中心。很快，他改装成一辆直升机前去救援。直升机从车库驶出，它腾空而起，向着河边的方向飞去。直升机抵达河边，它悬停在河面上空。救援行动开始了。直升机抛出缆绳，它首先将翻斗车吊起，小心翼翼地把它送到河对岸。接着是挖掘机，最后是搅拌车。工程车们都被安全地送达对岸。救援行动继续。直升机将黑马和大象也一一运送过河。干得好，直升机！太棒了！一辆多功能推土机来了，它开始推土为动物的新家打下坚实的地基。地基推好后，搅拌车开始浇筑混凝土。墙壁逐渐升起，屋顶被稳稳地盖上，一座坚固的房子建成了，里面铺上了干草。这将是马和大象的新家，他们再也不用担心暴风雨。太棒了！色彩斑斓的翻斗车正在倒车。一列小火车缓缓驶来。今天我们将跟随这列小火车，见证一场色彩缤纷的货物卸货之旅。他们都停下来了。1号车厢门打开了，红色的小球被卸入旁边红色翻斗车中。红色翻斗车装满了，货物的颜色和翻斗车的颜色是一样的，它们都是红色。紧接着2号车厢门打开，黄色的货物被卸到黄色的翻斗车上，黄色的翻斗车随即装满，它们都是黄色的。这是3号车厢，
绿色的货物从车厢中倒出，它们被巧妙地装载到绿色的翻斗车上，绿色翻斗车随即满载而归，它们的颜色是一样的。4号车厢门打开，蓝色的货物被卸到蓝色的翻斗车上，蓝色翻斗车装满了，它们都是蓝色的，太棒了！接下来轮到5号车厢，橙色的货物映入眼帘，它们被卸到橙色的翻斗车上，橙色翻斗车也装满了，它们都是橙色的。这是6号车厢门，粉红色的货物被卸到粉红色的翻斗车上，它们都是粉红色的，太漂亮了！接着是7号车厢门，紫色的货物被卸到紫色的翻斗车上，紫色翻斗车很快就装满了，它们都是紫色。现在是8号车厢，青色的货物被卸到青色的翻斗车上，这个颜色叫青色。你们都认识这些颜色吗？最后是9号车厢门打开了，棕色的货物被卸到棕色的翻斗车上，棕色的翻斗车也装满了，它们都是棕色。总共有9辆彩色的翻斗车，它们都装满了货物。小火车的货物已经全部卸完，它缓缓开走了，太棒了！这里是祖国的最北边，这里已经雪花纷飞，温度计的指针只在零下28度，湖面上的冰层越来越厚，湖水完全冻结了。在这个银装素裹的世界里，工程车的车库大门缓缓打开，一辆特殊的挖掘机率先驶出。挖掘机缓缓驶向结冰的湖面，它的挖斗已经换成了一把锋利的锯子，它开始在冰面上工作。让我们一起看看它将如何在这冰天雪地中大展身手。它的锯子快速地切割着，挖掘机精准地操作着它的锯子。冰块被切成了一块块整齐的正方形。冰砖切割完成了，这些冰砖足够用了。接下来，一辆抓冰机驶出车库，红色的拖车头也跟着出来了。他正在连接拖车，他们出发了。这是一辆专门用来抓取冰砖的机器。它能灵活地抓起一块块冰砖，然后将它们整齐地堆放在拖车上。拖车逐渐被装满，拖车满载着冰砖返回。拖车又回来了，他们需要更多的冰砖。
拖车卸下冰砖，这么多冰砖足够用了。建造冰屋的工作开始了，每一块冰砖都被精心的放置。冰屋建造完成了，冰屋是一个完美的圆形，它是冬日里一道美丽的风景。工程车们的任务完成了，他们缓缓地返回车库。太棒了！这棵树看起来棒极了，现在很有圣诞节氛围了。今年还没下多少雪。伙计，不要难过，你很快就有圣诞礼物了，那会很有趣的。推土机，出什么事了吗？你还没收礼物，现在还不到时间，再过几天就有礼物了。你要去海滩吗？你想找漂亮的贝壳或者海星？海里有一只很棒的海星，但它看起来有点遥不可及。推土机，小心！太远了，没有必要冒险。海星消失了，而你被困在海里了。在你陷入更大的混乱之前，最好给小赛车打个电话。Five little monkeys jumping on the bed. One fell off and bumped his head. So Mama called the doctor and the doctor said, No more monkeys 跳得好，小赛车。 on the bed. Four little monkeys jumping on the bed. One fell off and bumped. 很抱歉打断你， So Mama called the doctor and the doctor said, No more monkeys jumping on the bed. Three little monkeys jumping on the bed. One fell off and bumped his head. So Mama called the doctor and the doctor said, 推土机需要你的帮助。 He's jumping on 他开车跳入水中，他被困住了。 He's jumping 你能尽快前去海滩吗？ One fell off and bumped his head. So Mama called the doctor and the doctor said, No more monkeys jumping on the bed. One little monkey jumping on the 启动加速器， One fell off and bumped his head. So Mama called the doctor and the doctor said, No more monkeys jumping on the bed. No little 小赛车飞起来了。 jumping on the bed. None fell off and bumped his head. So Mama called the doctor and the doctor said, Put those monkeys back in. 起重机，你能一起去帮忙吗？ The bear went over the mountain, the bear went over the mountain, the bear 太棒了， mountain 赶快出发吧！ could see, and all that he could see, and all that he could see was the other side of the mountain, the other 小赛车和起重机来到了海边。 side of the mountain 伙计，别担心，我们来救你了。 could see. The bear wwent over the river, 谢谢你们。 bear went 推土机到海里去捡一只海星，作为圣诞节交换的礼物。 and all that he could see, and all that he could see was the other side of the river, the other side of the river, the other side. 伙计们，你们的交换礼物都准备好了吗？ All that he could see. For 播放音乐的汽车喇叭怎么样？ for he's a jolly good fellow, for he's a jolly good fellow, which nobody can deny, which nobody can deny, which nobody 听起来很有趣。 for he's 你还能想到别的吗？ he's a 新型护目镜怎么样？ he's a jolly good fellow, which nobody can deny. 这个礼物很不错，直升机很需要它，但是救护车不需要护目镜。 Full of health and joy, my father 现在还差救护车的礼物了。如果你是救护车，你想要什么？ a wonder to behold it was, the many colors bright, and the moment I lay 头盔如何？ it became my heart's delight. It went zip when it moved,
Bach when it stopped. 他为什么想要头盔？ Stood still. 我想他不需要。推土机，你觉得救护车想要什么礼物？他很希望下雪。不幸的是，我们不能让天空下雪。 The first time that I picked it up, 怎么了，小赛车？你觉得我们可以造雪吗？ bottom were two big buttons that looked like big green eyes. 当然， I first pushed one, and then the other, and then I twisted its lid. 推土机可以给救护车送一个雪花玻璃球。 Here is what 好 it 主意， did. It 他一定会喜欢的。 moved. 谢谢你们的建议。推土机去买雪花玻璃球了。 Never 我们在礼物交换会上见。 and I guess I never will. Well, the years have gone too quickly. It 哇 seems, and I have 看起来很漂亮，伙计们。 And yesterday I gave 救护车，这是你想看到的下雪。提前祝大家圣诞快乐。 out of his head, and he gave a squeal of glee. Neither